画面中一辆砂石车疑似抢快跨越双黄线，开到对向车道，不料对面一辆砂石车高速驶来，当场正面对撞。车祸意外发生在南投，驾驶行驶在鹿谷乡砂石车专用道上，看到前方车辆刹车，于是跨越双黄线想要超车时，却对向砂石车对撞，造成一名驾驶轻伤。惊险瞬间同样发生在新竹。只见一辆砂石车完全没减速，高速冲撞，现场尘土飞扬，砂石车硬生生撞断路口号志。只见肇事车辆90度侧翻，车上砂石散落一地，疑似是疲劳驾驶没注意路况，直接冲撞停等红灯的三辆车。而遭波及的货车车头卡在水沟上，车上纸箱更是散落一地。四台车辆驾驶人九侧值皆为零。本次车祸导致路口监视器及交通号志等设备受损。另外，在花莲，一辆白色轿车在路口处准备左转，而直行骑士为了闪避紧急刹车，却害得自己惨摔，机车一路滑行，骑士还喷飞险些卡在轿车车头底。机车驾驶身体多处擦挫伤，经送医诊治后并无大碍。受伤女骑士在现场频频哀嚎，准备送医救治。车祸意外频传，用路人上路应多加注意路况，以免下秒意外横生。记者综合报道。我是方彦迪，主播工作让我学习倾听所有人的意见，也要保留自己的判断。也许我们无法踏遍所有土地，但能从新闻里看尽每一道风景。我是方彦迪，请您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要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开启小铃铛哦。